口蘑，菌盖洁白，肉厚，味道鲜美，营养价值极高。猪肉在烹调上可繁可简，吃法上能缓能急，两种口味的融合让食材变换出了不同的风味。中国人对待食物充分体现了精耕细作的态度。新鲜的猪肉剁成肉馅儿，为了丰富食物的口味，面包糠、洋葱碎和牛奶减少了油腻，盐和白胡椒则是为肉馅儿调味儿。搅拌均匀的肉馅儿更显细腻，拿一团在手心按平，裹入一颗口蘑，搓成肉饼，入锅小火煎制，两面金黄的肉饼里加水收汁，白酒和生抽调味，增加肉饼的浓郁风味。空气中的肉香混合酒香，弥漫着诱人的芬芳。口蘑的鲜甜和肉饼的丰腴相辅相成，洋葱碎的清爽中和了肉的油润，重重滋味在齿缝间旋转跳跃，唇齿留香，余味无穷。